好，范例11是问你这一个反应式，它并还没有平衡，还没有平衡哦。它问 P 4当氧化剂的摩尔分率哦，氧化剂要干嘛的？氧化剂要干嘛？强能加电子嘛。哦，强能加电子，所以本身的氧化数你得到的负电，本身氧化数下降。好，根据这个原则，你就可以去看了啦。好，那比较麻烦的是前面这里哦，前面这里的话，你要怎么去平衡？哦，还是老招啦，老招，氢跟氧先怎样？不要看哦，氢跟氧先不要看。那这个零的话是零价，哦，元素太零价了。这个零的话，你算一下哦，氢正1嘛，这个零是-3，这个零是多少？哦，最后要-1嘛，所以这个零的话算起来是正1哈。哦，所以你可以马上把它们的相关得失电子把它写出来哈。0变成-3嘛，所以是得几颗电子？得了3颗电子嘛，对不对？好，从0变到正1，所以是失几颗电子？失了1颗电子。好，那现在其实很清楚嘛。但比较麻烦的是哈，我现在得电子、失电子都从它来，所以它的系数我们最后再决定。我们先决定最后2个的，哦，先决定最后2个的。好，得了3个电子，失去1个电子，所以要怎样才能够平衡？底下这个乘3就好了，上面这个乘1就好了。好，最后的结果它只有一个东西哈，所以这个1可以很大胆的直接写上去。好，那 H2PO2 负哈，这次磷酸根，哦，次磷酸根3倍，所以你就直接乘3就可以了。好，那其实现在就可以元素平衡了哈，因为锂已经用完了。好，锂这里1个，这里3个，所以总共几个？4个。前面这里1。好，事实上，如果按照这一题来讲，它到现在就可以写答案了哦。怎么写？因为他说本身氧化数下降的，它就是当氧化剂。好，本身氧化数下降的，所以它当氧化剂的是哪一个？是这一个。好，只有几个？1对3，总数是4哈，所以 P4 中氧化剂的摩尔分率。摩尔分率就占多少？占4个里面哦，加起来是4，1加3哦，没有1加3哦，1加1/3哦，所以就是1/4哦，你也可以写成25%哦，这样都可以。好，那我们还是回来哦，我们要把它平衡完，不然这样其实不太好看。好，再来就是用 OH 负去平衡电荷哦，电荷，因为它是在碱性的环境之下，平衡电荷嘛，左边-1。这边-3哦，-3，所以这个要乘几倍？这个要乘3倍哦，这样负电才会相等，因为这2个都不带电。好，那最后用水去平衡最后的结果哦。那水的话，你可以检查一下哈，反正就原子不灭嘛，左边几个氧？3个氧，右边几个氧？6个氧。哦，所以我今天总共还要再多加3个氧上去，所以这里就要3个水。好，最后用氢去检查结果，3个氢嘛，9个氢，好，3个氢，9个氢，刚刚好。哦，所以例题11就是这样去解就可以了。